哎，林心美，我跟你说，我阿嬷她跑去海南岛，哎，好热的感觉。真假？海南岛现在一定超级热的啊。对啊，对啊。然后我看我阿嬷传LINE给我啊，真的是太阳超大，超级无敌大，这么大，大概了。哦，可是其实也没有太阳大也没有不好啊。你看像台湾这几天都很冷，虽然今天特别热了。对呀、啊，那你知不知道一些让人变得温暖的方法呀？嗯，不知道，那我们上网查查看好了。好，查，耶，查资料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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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上面写说可以喝姜茶、喝热水之类的哦。哎、欸，你看太阳，看，有一小角哎、欸。你为什么要推我啦？哦，没有啊，啊，我看到太阳，我想说你不是很冷吗？所以我想要找你出去晒太阳啊。哦。你是说你要推我出去晒太阳？对啊，想要推你出去晒太阳。哦，推出去晒太阳。哎、欸，推出去晒太阳。让我们欢迎推出去晒太阳的表演，挥手。嗨。嗨。我觉得我每次串场，大家都不是串歌名，我觉得已经听到不知道。这个名字还可以拿来做什么其他事情？然后，因为我们其实是一个三个四个人。好了，我们平常出去表演都是三个人。那我们的主唱今天有一点忙，所以我们今天是盗版的。也不是这样讲，少一个人要不完整一点。那我们团名就换一下，那叫去晒太阳。我们一人管两个字，所以就是去晒太阳，就这样。对，大家就去外面。其实我们本来还有想别的，可是都蛮不吉利的，什么推出去给车撞。但是哦，还是不要了，不要。讨个吉利，另外一个就算了。然后我们来第一首歌，叫做《平淡日子里的刺》。为什么这么延迟？
而只能如是，他却依然那对现实放肆啊，跟着美丽的故事被腐蚀啊，最好的好梦渐渐消失，放下玩具举起双手都没有为此，接下来这首歌是一首